出来。刘老师叫阿锦，知道吗？现在没有了。萌萌。变成视频了你。有哎。看一下，现在去加勒比海盗吃饭。小项目们。后头红烧肉啥都看到不啦？对，香肠好像还可以。我看香肠。哦哟，香肠。好的。玻璃箱不是一个室内的嘛，就是个中央手让人家灯笼上。好，走进去。钓金猪喽！那么多人在这里赌博呀？迪士尼赌博，能看出来哪个不一样不？这啥意思啊？可以试是吧？二等奖。二等奖又是一个要比较紧的。有明显的区别吗？好像没有太明显。次就钓到了金猪。随便打一打。徽章盲盒、彼得潘系列，还有什么兔兔系列。丢得高一点。丢。
是光让我们今夜共度，是光引领我们向前，而你就是那束光。无论何时，抓住你的光芒，相信它是你的力量。烟花结束后就到 M 大街，最后再买了点东西就离开了。M 大街的商店的关门时间是比园区的关门时间要更晚一点的，所以建议大家如果有购物需求，可以先把烟花看完再买。